朋友们好，我是点春。昨天给大家测试了一下那个电热油汀，今天给大家测一下这个对流式的这个速热的取暖器。因为有很多朋友都说这个速热式的，比油汀效率要高，到底是不是这样子呢？我家里正好有一台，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情况啊。就这台取暖器，这台取暖器是奥克斯的速热式的，开机几秒钟就热了。这个取暖器的功率是2000瓦。这个我以前买的，买了有好多年了。这个以前我家生小孩的时候买给小孩洗澡用的，热确实挺快的，但是具体的也没有详细的去观察过。这次正好拿出来测一下，对比一下，看比电热油汀有没有优势啊。首先把这个电流表这上面这个用电量还是给它清掉清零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清零了下面我们要用的多少电这个地方就会显示，这里多少数字就是多少度电。现在我来把这个取暖器插上，插上以后，现在把这个两个开关都打开，这个是2000瓦的，一个是800瓦，一个是1200瓦的开关，两个开关全部打开，温控选到最大，然后我们来去看一下现在这个地方已经出热气了这个很快的，一插就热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流表，它这个实际功率显示是2.3千瓦2300瓦现在电已经开始走了呢，已经在开始用电了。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看一下时间。今天的时间跟昨天差不多8点34分。这个取暖器跟昨天电热油汀放的位置差不多还是那个位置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温度现在是11度，跟昨天测试油汀的温度是一样的。湿度是44%。现在把这个取暖器给关，这个净化器给关掉，这样的话它就不受干扰了。现在已经1个小时了9点36分了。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温度把净化器打开。现在是18度，42%的这个湿度，18度跟昨天油汀测试是一样的油汀也是1个小时增加了7度房间温度达到了18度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用电用了多少看下用电，用电2.44度，2.45，跟那个电热油汀也差不了多少昨天是电热油汀是2.5度，这个瓦数稍微低一点，所以说也相差不大，因为它两个工作1个小时都差不多要那么多电。现在我把这个瓦数给它打低一点，马上睡觉了。我把这个1200瓦给它关掉，用这个800瓦，然后明天早上看一下这个房间的温度看看怎么样，然后看一共耗了多少电。看一下时间，早上6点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温度净化器一夜都没开。现在是18度，还是18度，湿度49%，说明这个房间没有变什么干燥看一下用了多少电，这是最关键的10.84，大约11度电这个是昨天开的是小档800瓦的呢，现在是恒温状态。经过昨天一夜的测试给大家做个总结。我这个房间面积是净空12平方，昨天晚上测试的时候是11度8点半，然后测到9点半的时候是房间温度18度，然后把大档关掉了，保留了一个小档800瓦的，一直保留到早上6点半。早上6点半的时候是房间温度18度，说明就是昨天恒温在18度了。这一夜花了大约11度电，这样算下来的话还是可以的一夜下来11度电，把房间温度恒温在18度，这个效果还是可以的了。我觉得比空调的话说不定也费不了多少电。如果是变频空调可能要省一点，如果不是变频空调的话也不一定就省。有的空调制热效率低的话，那说不定还要更费电。
再说了，空调到零下几度的时候啊，那个制热效率就会下降很多。这个我们修空调的都知道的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了，喜欢我的朋友记得给我点个赞，写个评论。好了，下期视频再见。